优势，而且以这样的情况看起来，偷到那个小龙真的有点太关键了。看起来娟俊是没有打算要一波，而是让福野回去吃龙魂，加上这是电龙魂的娟俊打得非常稳，9000块的优势了。照这个剧本，等一下 T1 应该是宣布胜利宣言，但是我们从经济面板跟装备来看，太难了吧？太难了，太难了。虽然我觉得 T1 的 BP 的想法是非常好的。然后我们看到娟俊就是一步一步把你的人逼过来，看视野，一个一个抓掉。就虽然你就你这个阵容的问题，就是说 T1 你必须要把日给踩好嘛，但因为你前面丢失的视野，所以其实导致娟俊在边线的处理上不及，然后并且在正面的 B 团上也有把就是他们该做到的事情给做好，就是我把视野给踩住，然后利用这种蹲人的方式。然后再利用巴龙这个时间点能够逼团的这个情况，来逼迫你必须要把你的阵型给，就是给打散掉。是，刚刚那个 Low Park 的观赛派对，原来娟娟跟 T1 粉丝就直接坐在旁边的是吗？我都很怕他们等一下被打起。你说等一下手都打起来了。我刚看右边 T1 那一群是完全没画面的，格瓦吃到凯撒的导弹了。这波没状态，而且要把宙斯给留住，只能够交缠往后走，加上布兰姆敲了冰河裂隙，但阻止不了娟娟的推进了。上中两路的超级兵，还有巴龙的 buff， 还有一分钟啊！娟俊还在给压力，这里有冒凯大绝、鬼灵之握，准备要绑到对方。这里是蝎子跟瑞尔帮忙去挡，而且爱心清到对方的 carry 啊！举完重新中盾，吃到爱心，吃到凯莎的追加被动，看配置飞到侧面之后，宙斯用自己的飞盾做掩护，但是躲不到对方的伤害，中欧的交了自己的神妖喘息，三个人活下来吗？活不下来，娟俊伤害真的太高了，而且 T1 守不住他们的主堡，比分来到1-1。这一把只能称赞娟举在前面的处理太优秀了。